今年下半年感觉挣钱太难了，各行各业都比较困难，感觉物价各种物价都在飞速的上涨。现在种地特别是该种麦了都在卖化肥，前几天回家卖化肥，化肥都190一袋，一亩地需要一袋化肥190块钱，然后还不说尿素，如果再掺点尿素，一亩地光这肥料都要200多块。这化肥比去年涨的太多了，一袋化肥都涨了50多块钱。今年河南省的小麦收购价比去年上涨了1分钱，上涨1分钱，一亩地按达1000斤，也就是一亩地多增收10块钱。国家刚刚公布小麦是价格上涨1毛，接着这化肥一袋化肥都上涨了50-60，等于一亩地的成本又增加了50块钱。并且加上今年的玉米不停的洪水灾害，玉米收成也并不好，今年的玉米是好不容易费了太多的劲才都收回家的，这化肥一样涨这么多，种地还合不合适了？一亩地的成本化肥按200，并且这一段时间柴油涨到6-7块，柴油价格就赶上汽油了，前几年柴油都3-4块，今年一下涨到将近7块了，这几天估计有的地方都7块多了。自己买化肥再犁犁地种上，估计一亩地又得给人家几十，就按今年这油价呀，种一亩地呀估计都得50-60块，这成本都250-260进去了，再打打农药除除草又得几十，这前期种的成本都将近300了，一亩地等明年收的时候，一亩地收割机估计到明年啊，一亩地的收割机啊，收一亩地啊都要将近到100块，中间还不包括如果干旱了再浇水再投入人工，这都不算，光这种种收收这成本估计都400块。明年小麦价格估计还会上涨一分，要按这化肥这种涨的速度呀，这一分了上涨着还不如不上涨，增加农民种地的成本增加的太厉害了。化肥这么贵，汽油这么贵，柴油这么贵，种地如果种的少的话，就几亩地的话，3-4、5亩地的话都不划算了。哎，老百姓太难了，农产品价格也上不去。